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大海老师。今天呢，我带给大家的是一个老项目——百家号无脑搬运掘金 3.0。它是一个新的玩法，虽然是老项目，但是新玩法，月入2万，有手就行。因为它的操作是真的非常的简单，只要大家会操作电脑，会操作手机，基本上学个10来分钟都能够学会。百家号大家都应该知道啊，它是百度旗下的一个自媒体平台，也是一个老牌的平台了。已经稳定运行了有6、7年。咱们这次的主要玩法就是通过批量搬运，然后在百家号平台去发视频，然后通过播放量来获取广告收益分成，完全的是无脑搬运，从其他平台直接搬运到百家号平台就可以了。我们先看一下大概的收益情况吧。可以看一下这个账号，这个账号呢是我让我们的小伙伴操作的，大概操作了有40天左右。这样的一个收益，而且呢，它是通过业余的时间去完成的，它没有占用上班的时间，一共创造了16000这样的一个总的收益。然后粉丝数量不多，600多，因为咱们这个不需要太多的粉丝，都是通过浏览量获取这个广告收益分成的，累计的阅读量是200多万啊，这是我们其中的一个账号。我们的收益呢，主要来源于2部分，第一呢是平台的广告收益。就是我们刚才看到这个累计的总收益，还有一些多元收益。多元收益的话，就是什么问一问啊、赞赏啊之类的，其他的一些收益。这个收益是相对来说较少一些。然后第二种收益，只要是我们去会玩私域、会玩引流的话，可以提升一下维度，搞这个收图变现。大家可能见过一些自媒体工作者，他们做这个账号本身做的一般，但是呢，他们都会去收图，教别人去做这些账号，然后呢收学费。像我们这个项目包装一下，卖个399、599还是很随便的啊！大家要提升一下这个维度。如果说你们想去玩这种私域、玩引流、收图变现这方面的，可以跟我交流，因为我在这方面是非常有经验的。如果大家也在寻找一些互联网上的项目，想要做一份副业翻身，提高生活水平，那么我这里整理了几百个玩法，可以免费分享给大家。另外的话，我们团队还会不定时的开发一些最新的免费的陪跑教学项目，都是免费的，大家有需要的话可以扫码加我领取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，有很多伙伴可能会有一些疑问啊，就说我们这个到底能不能挣钱啊？大家就想一个问题，平台之所以能够长期存在，而且呢有这个持续的工作者来创作，那么一定是能赚到钱的，不然的话大家为什么要白忙活呢？对吧？而且是可以去矩阵操作放大收益的。一个账号我们一个月少一点，不会像我们那么多，因为我们比较专业嘛，那你少一点，一个月搞个几千块钱，多搞几个账号不就几万块钱了吗？对吧？上手难度是极低的，10分钟就可以学会，操作时间比较短，收益呢还不错，当天发视频，隔天就能够看到效果。我们做操作的时候呢，最高一天可以做到800块钱，所以这个收益还是挺不错的，值得大家去学习的。下一节课我们讲一下这个整个操作要做哪些准备工作。本节课我们就先到这里。